爱护台湾生态的朋友大家好，有些事现在不做，以后也不会做了。小啄木 Grey Cap Woodpecker， 又名星头啄木，为啄木鸟科，体长约14至16公分，重量20到27公克。小啄木雌雄相似，红磨褐色，嘴灰黑色，脚浅灰色，羽色相当沉闷，黑白色的翅膀和条纹体下的表面有一层浅黄色灰色泽。 雄鸟头顶有小红斑点，但通常无法看到。小啄木栖息在平地道中低海拔山区，是普遍留鸟，在森林、学校、公园绿地都有机会和小啄木相遇。观赏与拍摄野生动物时，应保持适当距离，心存善念，说好话，做好事，坚持赏鸟初衷，不要捕抓，不要追逐，不要破坏，不要惊吓，不要引诱，才是正确的观鸟态度和行为。 今日鸟类，明日人类。布莱克独木舟生态研究中心2023年8月17日感恩。